林志坚是抄得多么离谱啊！林志坚，你作为一个政治人物，一样，你如果有羞耻心，就应该宣布退选。怒轰民进党新竹市长林志坚，硕士论文全抄来的。王宏威桌上摆满纸张，全是他一一比对抓出证据，几乎都原文照抄。最扯的是错字还一模一样，不但是有违背学术伦理，甚至啊有涉嫌违法，有没有侵占我们政府的智慧财产权的问题？翻开林志坚2008年7月完成的硕士论文，对比同年一个月前竹科满意度标案结案报告、调查问卷同一份，两篇翻到底，结论几乎一样。从第一章序论、章节编排就相同，连错字篮球场也没改。完全没有诚信而言的政治人物，这件事情他还好意思说过去有人检验过，当时只是因为这个期末报告没有见诸天日，现在真相大白，那我们就要质疑中华大学，难道你硕博士的论文的品质都是如此吗？抄来抄去吗？做出来他有奉献的心力的成果去当他的文章来发表，题目正确，第二个可行。林志坚不光是2008年硕士论文被踢爆抄袭，担任市长期间，台大国法所论文部分也被名嘴踢爆有抄袭之嫌，包括摘要第一二章节中有8-9页内容大规模雷同，只是改了研究对象名称，受访问卷一样，还把多名尼肯大学错误讯息一起抄，描述新竹概况、资料来源、分析工具、论述多处雷同。我觉得他第一份论文呢、都抄好抄满，那么第二份论文会不会抄啊？我个人并不意外了。中华大学发出声明指示，只要受到检举，将成立审议委员会，转战桃园参选。曾说球来就接，林志坚这回接到论文抄袭门的球，看怎么接招。进行王志恒、吕汉威采访报道。